开始。敲那个钟。哦，好，哇，好听。你的相片也会发出钟声哦。阿万谁要去敲钟？你要去敲呀？阿万有以前要去敲。抱他。你抱。来，赶快去。不是啊，不是这靠拍才是他心一起啊。目中的场景呐，他肯拍照了啦，肯拍的他哦。想要去敲那个钟。他敲钟不是要啊。拍照，是想敲那个钟。没有，这个就是以后，不是你要往后拉，这个是哎呦，那只狗不是你要拉最下发威了面，，有人去，拉最下面。是吧？不有人同只扯到它了，不同只，不同只，同只啊。同只哦，那应该是看到。哦，这一次。你去站那边。那你自己听。想不到，真好笑。妈妈要不要过好了没有去？好了，可以的。可以了，不要，可以了。不用一家三口一起敲吗？一家三口一起拍好。好，来，观众你帮我拍。啊，等我一下，我想拍一下风景。